的阿公在这个行业做了30多年，不论是太阳天下雨天，他总是在早上7点半就把鸡送到顾客那里。你知道吗？他只要把那只鸡一提起来，就知道它的重量了。虽然他现在退休了，他对那些鸡总是念念不忘。什么事情做久了，总是会有感情的。哎呀，以前你的阿公长得很帅的，又高又大只的，我们村子里面的女孩子很喜欢他的。他每次走过，我们都会哔哔哔哔的。还有，我讲一个秘密给你听啊，他哦，也很会跳阿哥哥的嘞。你阿公啊，以前是最喜欢那葛兰的歌啦，哎，听到葛兰的歌呢，他会好像香格里拉，我不管你是谁啦，他会跳舞啊，好像跳比甘榜儿更厉害啊。今天你很漂亮，你要不要？要我送你一只，要不要？I remember when I was at your age like this, huh? I would stand by middle of the road of our kampung. You know why? Because I just want to catch a glimpse of him. So malu lah when I think about it now. Your grandfather, best man. I still remember. Last time, we don't have money to buy the lantern for Mid-Autumn Festival. Kampung boy, ma, poor. Although we are Indian, your grandfather ensured everybody celebrates. He will take the trouble to go and pick all the tin can, make lantern for us, just to make us happy. Best. 我们以前是住乡村的吗？下起大雨来呀，就淹大水哟。你阿公所养那些鸡呀、鸭，全部都给它淹死了。哎呦，那是我第一次，也是唯一的一次看你阿公流泪嘞。我看到了流啊，我都想流喽。阿公，你还记得这些人吗？当然，我刚送鸡给他们。你知道吗？那个卖鸡蛋的，到今天都还没有还我钱。阿公，吃汤圆。我小时候呢，你还记得吗？ OK， 我的孩子之中，你是最调皮的，背了书包去逃学，还去抓打架鱼。你知道吗？我最疼的人就是你。鸡在叫了，我要去喂鸡了。养鸡最重要的饲料是椰丝、甲汞、米糠，要鸡长得肥，米糠的分量是最重要。阿 Ken， 你来帮我好吗？我一个人做不来。我不管你是谁，在你怀里沉醉，我和你紧紧相偎。尝一尝甜蜜滋味，我不管你是谁，在你怀里沉醉。
滋味。